all these mice gone? 跟上，快点！有敌机，上海！隐蔽！隐蔽！有敌机！快隐蔽！ 我这把飞机也开。是。副连长啊，那个带鲨鱼头湾的应该是长机，我们想办法把他打下来。走。上来！快！ Turn around now. Copy that. Returning to the base. Hey, 开枪！打！打呀！够不着了，没用了。二战参谋，这不是你的作战室啊！ 这是战场，你得多戴着眼睛。快快快，看着点火啊！小心子弹！ 没事吧？哎，没事。车还能修好吗？放手吧，给我。同志，帮我拿一下。来，都来搭把手，咱们把车推下去，把路清出来。快，快来这个，过来帮忙，搭把手，快过来帮忙。来，1、2、3，1、2、3。 1、2、3。
没事吧，先生？八连集合。啊！全体都有，向左蹲，目标朴大峰，跑步走。哎，这打头第一个扛机枪的战士，我怎么没见过呀？西班长柴云振机枪打得特别准。你们这老八连就是硬菜多。谢谢车长，那我先走了。好。好，我知道了。军长，段显峰的这个重重阻击的战术，沿着公路向前推进的美25师全部停下来了。他这是釜底抽薪啊！先用半个连拖住敌人，从而支援朴达峰。这3连了不起，完成了2个重要的任务。现在几点了1点。朴达峰现在压力还是很大的，再不增援会有危险。给段显峰下命令，让他立刻增援朴达峰。那215高地现在该怎么办？丢了，朴达峰的侧翼就没了。给他留一个排，去守327，其他人去朴达峰完成增援任务。是。怎么样？有消息了吗？报告副队长，8连还在硬扛，但是压力非常大。问段显峰，支援部队出发没有？是。是45师吗？我是程敏祥。327的阻击怎么样了？为什么半小时没汇报？密切关注美25师的进度。军长，坚守在朴达峰的老8连一定是非常的艰难。要不要再派个连过去？朴达峰太关键了，不容有失。不用，老8连和3连都不会有问题。让段显峰再顶1个小时就撤。
连长，挺住！武圣山是朝鲜中部的重要门户，失去武圣山，我们将后退200公里，无险可守。我再强调一句：谁失去武圣山，谁要对朝鲜的历史负责任，明白吗？明白。第一点啊，材料很重要，必须收好，听见了吗？去，队长，行。干活。谁抽烟了？想把军部给点了吗？这怎么就剩2面红旗了？其他的阵地都丢了。该插的插好。是。各位首长，请看，那里就是京化，那边是西方山。天气好的时候，都能看到城里南朝鲜军的旗子。我们现在站的地方就是武圣山，前面的2个高地，分别是597.9和537.7北山。我军的防区，东起钟贤山，西至西方山斗流峰。防御正面27公里，纵深21公里。总共面积567平方公里。我们现在这个地方离前线阵地不到4公里了。我们和敌人近在咫尺，随时都可能互相发动攻击。所以我们绝不能掉以轻心啊！我们15军的防线是我军整体防线的核心，而西方山和武圣山，则是我们15军防线的核心。西方山由44师负责防御，武圣山由45师的崔建功崔师长在。597.9高地易攻难守，537.7高地易守难攻。The one on the west is called West Mountain, which gates the entire Pinggang Valley. There is a small village called Shangangling in the valley, in the south side of Ozongsan. There is a hill on its left side and one on its right side. 军长，这2个高地就像尖刀一样，直插美军防线的2肋。2座山头的重要性，美国人也是看得见的。所以美军在此地集结了他们的王牌美7师、美40师和南2师、南9师4个师。Well, would you please tell us your battle plan? We don't believe using Chinese tactics against the Chinese is going to be effective. 大伙说说，如果敌人进攻的话，会从哪个方向入手？那肯定是西方山。为什么？美军喜欢用坦克和战车夹带步兵发动攻击，一旦占领西方山，地势平坦的平康谷地就很可能落入敌人手里。我觉得这样的战略目的太明显了。我们所有人都知道，美军的机械化非常厉害，
那都会在利于机械化作战的地方囤积重兵。如果我们是美军，我们会明知道对方囤积重兵，严防死守，还要冒险硬冲吗？所以我认为，美军一定会出其不意，选择从武圣山入口寻求突破。战争就是要冒最大的风险，获取最大的胜利。我觉得美军有这个胆量，也有这个实力。Chinese are using outflanking and split and destroy tactics because of their lack of heavy weaponry and strong air and naval support. I believe for any soldier, for any other bomber and a spear at his disposal, his first choice must be the bomber. For the amount of ammunition we used, some started calling it the Van Fleet load, some call it crazy. My answer is no. It's not crazy enough, far from enough. 参谋长怎么看啊？入朝作战以来，美军的战术都会依托公路展开。很明显，他们肯定会选择有公路的西方山方向，而不会选择连坦克都上不去的武圣山。这无论是西方山，还是武圣山，丢一寸土地，对谈判，对整个战局的影响，都是非常巨大的。这飞机下不来，坦克也上不去，那咱们就跟他人顶人，个顶个。老子不怕他。但是范弗里特可不是等闲之辈啊，他的钢铁洪流曾经横扫欧洲。那是欧洲，可这儿是朝鲜。范弗里特已经60岁了，老将还不提当年勇。If the enemies are in the mountain, I will level it to a plain. If the enemies are on the plain, I will turn it into a mountain. Wherever the communists hide, I will turn it into a communist grave. I can't imagine any scenario where the communists would stand a chance. 入朝以后，彭老总跟我说的最后一句话是：谁失去武圣山，谁丢了武圣山，谁要对朝鲜的历史负责，谁就要对朝鲜的历史负责。段参谋，我有几个想法要跟军长汇报一下。军长在思考问题，他不想被打扰。那军长什么时候能出来啊？不知道，已经2、3天了。饭也不吃。我们军长经常这样，他一工作起来吧，就不渴也不饿的，没事的。行，那我先回去了，你辛苦。段参谋，我有几个想法要跟军长汇报一下。军长在思考问题，他不想被打扰。哦，那军长什么时候能出来啊？不知道，已经2、3天了。饭也不吃。我们军长经常这样，他一工作起来吧，就不渴也不饿的，没事的。今天他们在仁川登陆了，党中央毛主席警告，不准打过3八线。但是他们把我们的话当耳旁风，还试图占领整个朝鲜，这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一个强盗拿着枪指着我们母亲的头，让我们当奴隶，这绝不允许。我们15军的全体官兵在朝鲜战场上为了胜利不输英雄榜，遍图烈士碑。朝鲜山地15军是一支从大别山打出来的部队，山地战经验丰富。当时他们也有飞机、坦克，有大量的大口径火炮，而我们采用的战术是组织党员突击队进行反冲击，和敌军进行近距离的厮杀，从而导致敌军的炮火失去了作用。
武圣山最前沿的阵地597.9高地和537.7高地北山，呈凸字形先入敌人防线。金化至金城公路犹如斗士的两只铁拳，凭据这2个高地，金化至金城公路均在我火力控制之下，极利于我军开展冷枪冷炮打火把活动。美军对这2个阵地视若眼中钉、肉中刺，敌人胆敢从这里搞，我们可以充分发挥山地战的特长。你坦克望山兴叹，进沟则如鳖进府，有来无返；你步兵上山不易，逃跑更难。我坑道阵地如孙行者进了铁扇公主的肚皮内，想怎么打就怎么打。这一回，我们可要用我们的特殊作战手段，痛打范弗里特心肝。记一下。是。命令全军都要看。15军要积极防御，建立以坑道为骨干支撑点的坚固工事，持久作战，建立攻不破的防线，坚决把敌人挡在防线外。What's Junior up to lately? Haven't heard from him in a few days. I heard that his squadron was sent to a mission again, him being the ace pilot and all. Perhaps every father is just like me. He wants to protect his child forever. No one can do that. Not even an army general. He's sending us to die in the battlefield. He's got his command on H-60. What the real talent does he have? My father used to work for General Van Fleet. Yeah, he made a mistake, but by the accident. You know what? No one saved him. Buddy, I don't mind you boozing on the side, but you should learn to respect your superiors. Please, Bob. Just one more word, and I blast your head in! If you knew anything about the general achievements in Greece, you wouldn't be spewing this nonsense about it. He's a true hero. And if I ever hear any of you insult the general ever again, you spend the rest of your life on a wheelchair. Wild Wolf, Colonel Moses needs you to take out the team. Let's get ready to work. You got some Chinese to hunt. 好的。怎么回事？怎么还没回消息？电台故障，正在检修。需要多久？还得有一会儿。你这边怎么样？还没有情况。
参谋长，这个电台能不能批给我们应急啊？这是26军撤离武圣山时留下来的，是专门联系他们侦察小分队的。我知道，可这么长时间都没动静，还能有消息吗？我们电台真的太紧张了，就给我们有1个小时。不行，没有侦察小分队的确切消息，这部电台永远给他们留着。是。好的。快！中队长，分开走，我引开敌人。危险的事轮不着你。这边。What happened, sir? There's still one left. Go get him. Move, guys!双喜，臭小子，我腿不行了，你别管我了，你先撤吧。啊！前面是我们上干隐藏区了，坚持一下，翻过山就到了。你小子，他娘的是块好钢，你别把你这个刃浪费在我身上了。走，再往前就是597.9高地了。我记得你老家湖州的，对，家里捕鱼的。我是甘肃的，从来没见过像样的河。我求你件事儿，怎么想吃我们家捕的鱼啊？别分手！别动！别动！
军长，喝杯热水。冷吗？啊，不冷。这么冷的天，不知道26军那几个战士怎么样了？军长，你每天这么多事儿，还一直挂念这几个战士，那都是家里的心头肉啊！全中国的父母把他们的心头肉都交给我们了。包连长，昨天晚上，敌人想在我们9号阵地上抓我们的哨兵。你接着说。啊，我军刚刚驻守武圣山就被敌人侦察了，我认为一定要打回去，让敌方知道我们15军跟之前驻守的26军一样不好欺负。军长，我申请带队执行抓俘虏的任务。哎，段参谋，抓舌头这种小事儿不用劳您大驾啊，您去也是大材小用。冯连长还是不相信我呀？咱们俩可是一起上过战场、执行过任务的。打阻击跟抓舌头不一样，重要的是隐秘性。更重要的是，我想去那里给8连新来的战士们上一堂课，讲讲战术。战术得在战场上实践才行。像你这么纸上谈，你们两个在干什么？参谋长他们在干什么？讨论。你们有矛盾吗？没有，这不说抓俘虏的事儿啊。这样吧。芝普里阻击战我们损失不小，现在补充了很多新兵蛋子呀。是，正好练练手。这样，段参谋，你跟胡指导员带着新兵一起去抓俘虏，哎，也给他们上课。是。哎，参谋长，哎，军长，我有事，你有枪有子弹，你先把扣子扣好。说这段参谋跟军长什么关系啊？打阻击有他，晚上抓俘虏还让他去。今晚上你给我看好了啊！有什么事我找你算账。放心吧，连长，你不说我也看见。这一言不合就追飞机，那谁受得了？行，人挺勇敢的，勇敢就是经验不足。这事儿你必须重视起来，保证完成的特别重视。什么呀？你说什么呀？巧克力，出门着急没带。不是这，段参谋，哎，你这不是抓俘虏去吗？啊，你这拿什么？我刚写了一份今天晚上抓俘虏的详细计划和行动步骤，我一共分了12步。第一步，我们先从外围去寻找敌人的哨兵，这一步我又分了3步。行了，把这个步骤留着跟战士们说啊，不用跟我说，我懂。你不一定懂。我的这份详细计划跟你们以往的行动方式肯定是不一样的。我们去前线执行任务，那都是有底的。段参谋有底吗？我有底吗？我当然有底了。我的计划都出得这么详细了，你们也不听，你们听了就知道我心里不是这，是这个。你干什么呀？可以啊，没味儿啊。这才是底。朝鲜跟咱东北一样。啊，寒从地起，脚一凉就容易窜稀。有了这个，你就不用怕了。是的，那个我身体很好，我也不怕冷，我也不会窜稀。我们以前在学校里的时候，也专门有一堂课。行了，就是你在夜间，我们就是给你看看，没谁说给你。我跟你说啊，我可不是指导员，跟你讲道理。什么时候等你吃了亏，你自己清楚。哎呦，谢谢冯连长。段参谋，刚才是跟您开玩笑。啊，连长特意交代了，保您有底。啊，美军的，啊，这么好的东西啊，我们一定要留给更需要的同志们。我心意领了，谢谢啊。行。哎，走。
放松一下。下面有请段参谋给咱们讲话啊！鼓掌。大家好，军部派我来跟大家一起完成一项抓俘虏的任务，并且给大家一些战术上的指导。我要跟大家讲的是捕俘战术。捕俘最难的是只有一次机会，我相信在座的各位都实践过。首先，我要跟大家讲几个捕俘的重要要点。第一点，要轻装上阵，尽可能避免携带非此次任务使用的武器和装备物品。第二，抓俘虏要由1到3个战斗小组共同协作来完成，并且提前制定好1到3个方案。抓俘虏一定要选择在敌人精神松懈的时候。当然，无论你准备了什么预案，都有可能遇到突发的情况和非正常情况。这就是我要跟大家讲的一个很重要的前提。在军事中，危险是少不了的，但是什么样的精神力量最重要呢？勇气。你不晓得插一个没脚的一样。小点声，让他们听得懂吗？报告。罗万象，就话多，就话多。段参谋，您继续。废话我不多说，看样子有人质疑，请大家起立。接下来，我们来做一个预演，请这位同志做敌人的哨兵。罗万象，有，出列。快点，哎呀，好好表现啊！接下来我们从这位同志开始。哥，小点轻点啊！哎，让我试一下。来吧。哎呀，赶紧归队吧！八连这点脸都让你们丢干净了，都快。还有谁呀？哎呀，指导员，你别浪费时间了，要不然让大家一起刷嘛啊！快点，还有谁？站好了你。可以自报奋勇啊！指导员，怎么了？哎。怎么样？服不服？一个个废话都那么多。是吗？你是自己倒的吗？他还能把你摔了？哎呀，他就是用丑劲儿。这大家都感受到了吧？这要打起来的话，光有勇气，那敌人一动不动站在那跟垫子一样让我们摔啊！最重要的是什么？方式方法。指导员啊，我们的这些人里谁跑得最快？于桂川，哟，这小子知府里阻击战的时候，敌军的一个班追了10几里路啊，生把敌人给跑死了。开玩笑的，就是跑得快。那谁的枪法最好呢？孙小祖啊，哟，这小子枪法特别准，但是有一点，他是打哪儿指哪儿。你要给他固定目标，他很难打中；你要让他自由发挥，枪枪毙命。指导员同志，这是一个非常严肃的问题，我希望你不要跟我开玩笑。我没开玩笑，上一个是玩笑，这个是真事儿。那我也不瞒各位了啊，我就是那个打到哪儿才能指到哪儿的人。我也在跟你们开玩笑啊，笑，笑。那就咱们言归正传啊。谁的力气最大？就该被你摔倒那个罗万象。有。还缺一个机枪手。徐晓。有。机枪打得特别好。好，那就够了。哎，把方元宝带上吧。有。这小子曾经被抓到山上当土匪，几丈高的树，说上去就上去，让他做辽哨，太合适了。好，那就这些人，咱们收拾收拾，准备出发。我还有个问题，抓捕敌人的俘虏要选在敌人精神松懈的时候，那要是敌人一直不松懈怎么办？
你就不能等敌人精神松懈了再去吗？那怎么的，油不开还不下锅了？那不会等一下，不会加个火，动动脑子？好了，准备出发，收拾东西吧，快！那个刚才点到名的同志啊，我们一会儿准备出发。没有被点到名的同志，继续。为啥不带我这个爆破手了？我就想知道他到底抓过多少俘虏，消灭过多少敌人嘛？还敢只打我们8连？老子们8连8个汗毛都是3等功的汗毛啊！哎呦，你快把你那3等功的汗毛洗洗吧！哎呦我嚯，赶紧的吧。还有，你知道你的任务吗？知道，保护好段参谋。放心吧，指导员。去吧。是。把装备带上。大雄哥，你那朝鲜话练得怎么样了？你说一个。汉尼哈塞哟，坦克思密达呀。안녕하세요，반갑습니다。这个发音一定要准，不然一听就露馅。段参谋，要不你和罗彦同志一起去吧？我觉得有这个必要。안녕하세요. Don't move. Who are you? What are you doing here? Where's your post? I drank too much last night. Oh. Are you okay? Are you okay, buddy? 回来了，回来了，回来了！慢点。我的个乖乖，还抓了个美国佬！段参谋，怎么样？果然有两下子。这回知道我们8连的实力了吧？赶紧换装备，大家检查装备，我们马上把俘虏带回军部审问。等一下，停一下，都停一下。我们马上又要进入敌人的雷区。按理论上来说，每5米他们会分布1颗反步兵雷，但由于这里地形开阔，他们可能会分布得更密集，所以我们一定要注意脚下，严格按照我的路线。是。所有人听段参谋指挥，注意脚下，行动。是。Just like fish in a tank. Let's have a little barbecue. 快找人快走！敌人在快点！快走！确定敌人方位，方向棒，小心地雷，保护段参谋和俘虏的安全。大家都没事吧？没事。段参谋，没事。上方发现敌枪！哎，都不要动！这里是雷区，听我指挥。There are still hostiles here. Who blew up those mines? 这烟雾挡住了敌人视线，抓紧时间撤。能否帮忙？所有人注意脚下，这里是雷区。
跟我来，跟我走，快走！ Let's go! 先休息一会儿。来，拿着。来。刚才大炸店里帮我们的人是谁呢？ 往下，拿着。大家休息一会儿。段参谋，段参谋，一会儿，谢谢。我不渴，你给大家喝。段参谋，刚才谢谢你。 这里暂时安全，我们在这先休息一会儿，我出去警戒。好。我跟你们说，刚刚要是没有段参谋，早被地雷炸死了。我是志愿军。志愿军？你哪个部队的？26区。报告各位首长，这次敌军的警戒程度远超伪军，地雷的布置和火力配合都很精妙。入朝以来，还是第一次遇到这么强劲的对手。但是我们8连的战士们还是顺利地完成了任务。超额完成了任务了。军长说的对。 他们在回来的路上，的确是多捡了一盘菜。就像军长说的，从我们8连这口锅里出来的战士，都是硬菜。那个被你打伤的战士恢复的怎么样啊？特别好，对吧，连长？对，真的特别好。没伤筋动骨，还吃了巧克力。 现在已经生龙活虎，浑身都是劲儿了，是吗？是啊，互相扛事儿呢。How old are you this year? Me? 38, sir. This Chinjiwei is not even 38 yet, but he's already an army commander. Get me Lieutenant General James Kins from the 9th Army on the phone at once. Yes, sir. General? General, I have here a file on Chinjiwei, and I would like you to read through thoroughly. Shinji-Wei of the PVA 15th Army? Oh, his 15th Army is only a second-tier unit amongst China's few dozens field armies. No. These Broad-Roaching and his units are well served in combat. They were able to precisely anticipate the enemy escape routes and wiped out over 11,000 CNP troops, took over 9,500 captive, with a casualty rate of only 32 to 1. They also pioneered the Chinese trench warfare within the Chinese military to launch attack from below the horizon. Make contact with the enemy's trenches, expectly shorten the time and space of movement under heavy enemy fire, greatly diminished the enemy's advantage with superior firepower. I'm not threatened by a brave army, but I really don't wish to fight against a smart one, especially when their leader is a cunning and tough son of a gun.
橄榄球缴获了一个吧？报告，哟，橄榄球呢？是，找不到你小子给我做一个。橄榄球到底算是橄榄还是算是球哦？光有力气得不得行哦？哎，一力小时会，管他什么球，干他！嘿嘿。我告诉你，别轻敌。我以前在军部军长打球的时候啊，只要军长在，就没赢过。这么厉害呢？我跟你说，跟输赢没关系。这场球主要为了研究战术。为什么叫咱们老八连来呀？就是因为咱们老八连执行战术执行的准好，明白了吗？起来！哎，快坐，快坐，快坐！坐！起来！看见没有？冯百胜这小子肯定在这研究战术，怎么对付我们军部呢？啊，是不是？哎，老八连能文能武，指导员胡满仓啊，以吃喝论打仗。今天是以吃喝论打球。报告首长，今天还没吃呢，没赢球，没脸吃。军长，这是26军敌后侦察小分队的双喜。双喜，好苗子，这比咱们想象的要年轻一点啊！是，恢复好了吗？没问题，随时可以上前线。好，听说你体力很好啊，手榴弹扔得很远啊。远没啥，主要是准。双喜这名字也好啊，双喜临门啊！段参谋，你来给大伙儿啊说一下橄榄球的规则。好。简单来说，球场如战场，我们先要让各自的队长来制定战术，排兵布阵。这2个篮球架就是我们彼此的得分区，只要听到开球口令，冲，我们就要把球传给队友，掩护队友向前冲锋。任何一方的队友只要抱着球闯进了对方的得分区，那就算得分胜利。这个橄榄球啊，就相当于是个炸药包，这个得分区就是一个地堡，拿炸药包把这地堡炸了就得分，明白了吧？明白。上半场10分钟，下半场10分钟，谁进球多算谁赢。预备，冲！哎，老八连得分，1-0。他们这就是范弗里特的打法，依靠火力猛啊，就像你说的横冲直撞，咱们得配合起来，这样每个人编一个代号啊，咱不让他们听出来咱们的这个作战计划。冲！指挥部，军部得分1-1，军部得分2-1，炮赢！球在那边呢，您不是在这儿吗？军部再得分3-1，军部得分4-1，中央部队给指挥部。军长，我申请加入老八连。为什么？我跟你们说，刚才他们用的就是美军常用的梯子战术，火力平铺，人海冲锋。接下来，咱们跟他们来一个虚晃一枪，把他们的防守力量吸引到一边去。橄榄球看上去毫无规则可言，全凭力量和速度取胜，但这与真实的战场何其相似！从李奇微的磁性战术，到范弗里特的火海战术，无不与橄榄球比赛暗合，以绝对的力量和快头做正面推进，
以机动力优势进行战术迂回和突破。曾经我们擅长的大迂回、大包抄战术，现在面对美军不留空隙的一线平推战术，已经不太实用。在绝对力量和速度都不占优势的情况下，想要赢得和他们的战斗，只能用钢铁般的意志，并依托坚固工事，顶住敌人的进攻，消耗敌人，疲惫敌人，待时机成熟，再歼灭敌人。加油！举双旗，去！老八连获胜！哎呀，局长，我听说26军换防了，可能还得回国休整。我能先待这儿吗？可以暂时不回26军，到警卫连观察一段时间吧。是。警卫连规矩，新兵先站岗1年。参谋长，到，全体集合。是。全体都有，全体集合。军长，输了球你还真不高兴了。大家都看到了吧？美国人玩的橄榄球是一项主要靠力量取胜的运动，这就像我们的敌人，他们拥有野蛮的暴力、先进的武器，是一支世界上一流的强军啊！有人说要想打胜仗啊，需要3样东西：枪杆子、钱串子、笔头子。枪杆子就是武力啊，有充足的武器可以取胜；钱财，有充足的财力可以取胜；有知识，我认为这是不够的。要想取得最后的胜利，是信念。同志们，我们从雪山草地走进了延安西柏坡。从延安西柏坡，我们走进了北京天安门。如今，我们远离祖国，背负着使命，跨过鸭绿江，来到了武圣山。同志们，这场比赛告诉我们，不管那美国人打什么打法，我们都奉陪到底。抗美援朝、保家卫国的信念绝对不能动摇。我相信，最终的胜利一定属于我们。属于伟大的中国人民志愿军，同志们有没有信心？有。现在最重要的是8连，这儿都是花岗岩，但是这个口出去以后，在地表阵地上挖工事。然后去反斜面挖猫耳洞，连起来就是坑道。你们说说这坑道最怕什么？这武圣山的山体都是花岗岩，我们的坑道挖进去，不管范弗里特用了多大弹药量都没用。但是空气流通是个问题，这个通风口挖大了吧，容易被敌人发现；挖小了又没作用。军长，各部队都遇到这个问题了，是一个普遍现象。哎，段参谋，134团坑道挖得怎么样了？战士们一心想打仗，对挖坑道提不起劲儿来，他们觉得又浪费时间又浪费人力。这不光是134团，
29师其他几个团也都这样。那这是个大问题呀，要跟战士们说清楚呀。你今天不挖坑道，明天敌人上来了，就只能给自个儿挖坟了。是。现在最关键的，是要调动起战士们的积极性。参谋长有什么主意？那就让8连和1连搞一次挖坑道竞赛，啊，看谁挖得长，挖得快，还有挖得好、挖得牢、挖得安全。好啊，这个获胜者呀，让军里给他们戴大红花，军长给他们签发这个嘉奖令，提高战士们的士气。这干部们做思想工作也不能老停留在嘴上，身先士卒要到基层去。好，具体工作我来安排。我来带头。还有一点很重要，我觉得我们得提高功法，这样既节约时间又节约人力。这军事实践和军事理论有一点是相同的，那就是多学习、多总结，要动脑子。比赛要开始了，段前锋呢？我也不知道，我刚才在这儿呢。小子，跑哪儿去了？关键时刻。快！冲！好了，都别挖了，站着，都别挖了，都别挖了，看，有这个，咱们必胜。好东西啊，这是。可以啊，都把手都放下，都出去，快出去了，快点，别爆炸了。走了，来。出去，别看了，都出去！来，好。2、3，快！别！炸开了！炸开了！炸在没开！你这不是作弊吗？你们这样！有敌机！Returning to the base. 这应该算乐极生悲吧？常常挨骂吧？这下来买白告，这应该还是算我们赢了吧？要不再来一次？带上，谢谢军长。你往后一点，往这边来一点。马参谋，军长，你别这么拘谨，笑，把牙露出来笑。
哎，把牙露出来，1、2，拍。我记得段参谋之前说，这坑道要挖得好，挖得牢，挖得安全。你具体说一说。8连和1连已经把挖坑道的经验推广到了全军，成功的激发了各部队挖坑道的激情。然后我们还解决了这个通气孔的问题。把经验推广了。什么经验呀？军长，你别跟我们开玩笑了，就输了就是输了，我认。我觉得输赢不重要，重要的是我们都积极的行动起来了，而且我们大大的鼓舞了战士们挖坑道的斗志。对，斗志现在是激发起来了。而且我们还解决了白天如果有敌机的话，我们就点干草、点柴火，用烟来迷惑他们。是，接着说。还是让段参谋说吧啊。对，大致就是这个情况。我们8连挖坑道的速度确实比1连要快，但是不巧的是，那个敌军的航弹就炸塌了，坑道炸塌了，参谋长，坑道炸塌了，参谋长，这谁的责任啊？我让范弗里特写检查。报告军长，我认为还是思想上存在投机取巧、急功近利的想法。就像包饺子，你得稳扎稳打，一步一步的，不能着急。那皮儿，你得结实，得哏就好吃。你皮儿要太薄了、太稀了，那不成面汤了吗？那不就？老胡，你说的对。这未来坑道是我们的重中之重啊，段参谋，你要跟老胡好好交流交流，回头写份检查给我。是，参谋长，人家炸咱们的坑道，咱不能闲着吧？啊，是，来而不往非礼也。他每期是换防过来，咱得祝他乔迁之喜。是，军长命令马上下达，5个连队同时突击，打他个措手不及。今天这天气也好啊，好，王鲁下来。啊，哎呀，这后边这3个，没事，我们不拍了，我们不拍了啊，输了不用拍，没事。输了才要拍呢，这有什么见不得人的呀？出来，让大伙儿看看。哎呀，出来，来，那就拍吧，输赢不重要。就是让你记住啊，为什么输了，啊，来。军长，好，马参谋，有，来，你给我们拍吧。是。段参谋，你站上去呗。站上去。好。赶紧投，预备，拍。王副司令，我们15军的口号是破开山腹筑长城，挖空岭心安我家。在我防区的1、2线阵地上，通过战士们的艰苦施工，共挖出了坑道9000余米，堑壕、交通壕5万余米，4个反坦克壕，还有路寨、铁丝网5000余米。在主坑道9000余米的基础上，工事纵横交错，坑道内部结构主要呈马蹄形、Y 字形、弓字形等。这既解决了防御作战中守住阵地的问题，而且也有利于实施阵地进攻作战，减少冲击中的伤亡，保持作战的突然性、机动、灵活、稳定。可以说，我们在这个阵地上修筑了一套整体的4能防御体系。4能？对，能打、能防、能生火、能机动，还可以期防。
防风防火。好了，段参谋，回头把它整理出一份报告，交给我。哦，是，好啊。辛苦了，军长。这1号坑道啊，一共是6个武器库，弹药的储备量呢，够一个连用半个月。什么样的情况下够用半个月？敌人一排还是一连的规模进攻？美军常规的进攻时间是1周左右，按照连级进攻，每天进攻10次来计算，弹药和粮食的储备量足够597.9高地的部队驻守半个月。毛司令，这就是我们的粮库，现在大概储存了有3000斤的大米吧，2000多斤的白面，包括土豆、白菜都有一定的储备量。看着都踏实啊！这边，首长，哎，这是我们的医疗室。这上面的坑道是30米的厚度，扛得住各种火炮的炮击和各种型号航空炸弹的轰炸。我们现在是有4条大坑道，19条小坑道，就是想通过这样特殊的作战模式，打疼范弗里特的心肝啊，让这上甘岭变成敌人的伤心岭。这范弗里特包围过我们的几个军，给我们带来过很大的麻烦，不能轻敌啊！哎，他范弗里特没长出3头6臂来，我跟他各带一个师到鬼门关转一圈，我回得来他为主。这话老子爱听。战略上藐视敌人，战术上还是要重视起来的啊！好，有吃有喝有弹药啦。厕所怎么样？报告，厕所还在修建，还需要几天时间？几天？2天？9天？需要暂时来说，坑道里的厕所是最省事儿的，进去一个人铺一层沙子就行了。敌人要是长期进攻的话，就不省事儿了。记住了，卫生问题是个大问题，不能给敌人的细菌战带来可乘之机，明白吧？抓紧啊！是，其实我们已经。是，副司令。毛副司令。这烟是怎么处理的？上面有排烟道。详细说说。是这样，灶堂连接一个主烟道，然后每隔几米修一个3个拐弯的分支烟道，这样呢，外面就看不到烟了。走，那边看看。这么多水缸都放在这儿，确定炸不到吗？炸得到。报告首长，您说之前我们正准备往里挪呢。你叫什么名字？报告首长，第15军军部作战参谋段显峰。段参谋，是我问了你才这么说的吗？啊？当然不是，我们真的会往里。错了就是错了啊！这部队里别老找借口找理由啊！不找借口，不找理由，实事求是。报告，8连的阵地上发现了一枚航空弹。去找工兵营柴学久啊，跑这儿干什么？柴营长带着骨干去了44防区。哦，那你带几个战士，找个安全的地方把它引爆了。军长，引爆太可惜了。我以前研究过航弹的构造图纸，把它的炸药和弹皮，我们挖坑道的时候可以用啊。看我们段参谋多会过日子，去吧。是，我去。哎，等一下，小心点，别逞能。是。王副司令，这边有点危险，咱们去下一个阵地视察吧。把沙袋拿过来，都铺到周围。要沙袋干什么？来，快！1，固定航弹；2，哑弹一旦爆炸可以减少杀伤力。来；3，哎，别3了，赶紧铺吧，轻一点，轻一点，轻一点。哎，要走。都轻一点，别碰到航弹。给我。
行了，你们都回去。快上去！冯连长啊，你也上去，我一个人就行。你得了吧，还是我来吧。这老美的手榴弹、地雷我都拆过，就差这航弹。不动别动。哑弹比平时更危险，随时可能爆炸。一旦爆炸，这里有270公斤的 TNT 炸药。那你动嘴，我动手就行了。我手比你快。来，别动。AN-M65航弹，它的陀螺引信跟手榴弹的保险销一样，航弹脱离轰炸机，它就开始旋转。等转到一定圈数，它就会触碰顶针，撞针会点燃底火，然后爆炸。我知道。AN-M65型通用航空炸弹，全重454公斤，由弹体、炸药、引信3部分组成。弹体由2英寸厚的钢壳制成，其独特的螺旋引信可以设定炸弹是触地爆炸还是岩石爆炸。该型炸弹的爆炸威力相当巨大，爆炸杀伤范围可达1公里。AN-M65航空炸弹是美军航空兵的主力航弹。安子，啊，钳子，好。
太厉害了！报告首长，拆弹完毕。ANM65号航弹一共拆出来270公斤 TNT 炸药，用它开坑道可比铁签子快多了。有多快？1公斤炸1米，一共270公斤，270米。理论过硬，还会拆航弹，坑道挖得不错，人才培养也不错。王副司令刚才该夸的也夸了，还有什么指示没有？行了，这我就踏实了啊！别送了。秦大胆啊！炮弹不长眼睛，还是要多注意安全啊！师长，五圣山观察所遭到炮击，伤亡情况呢？全部牺牲了。立即通知侦察科刘向阳组建第2梯队，火速上山修建新观察所。是。同志们，鉴于昨天晚上观察所被炸，这次时间紧，任务重，希望大家能够快速地恢复我们另一个观察所。科长，我申请上山，我要去。还有我。董文锦同志，家里也需要人留守。科长，无声山上形势复杂，需要一个精通英语和朝鲜语的侦察员在。我有丰富的作战经验。能够根据敌人的声音判断其部队和代号。好，杜文锦同志，这次你跟着。是。你们2个在这留守。是。是。点名。2点45分是美军例行轰炸的时间。同志们，停止前进！停止前进！敌军的飞机马上来轰炸了，快躲起来！去防空洞，快！躲起来，去防空洞！快，躲起来！快！敌军飞机马上来了，去防空洞！快，去防空洞！走，我们也进防空。快！敌军飞机马上来了，去防空洞！进去！敌人的飞机马上来了，快进去！去防空洞！隐蔽！去防空洞！去防空洞！进去！文锦。
进去，不要命了！进去，进去，跟你还没来呢，不要命了！你出来！ 비행기가 아직 멀었으니 우리 빨리 갑시다. 进去，不许出来！进去，都进去！快进去 Eagle 2, arriving at the drop zone. 进去！ Defend and maintain the thousand. 隐蔽！飞机要来了！快隐蔽！ 冲我打！小范，保护好机器。天明，快救人！天明，给他扶进去。 天明，天明，天明，泰山，我是木兰。泰山，我是木兰。1952年是美国的总统大选年，美军在朝鲜接连遭到志愿军重创。 这一点成为艾森豪威尔攻击杜鲁门的主要武器。艾森豪威尔对美国民众承诺，一旦他竞选成为美国总统，将会立即结束朝鲜战争。General, I strongly advocate that you approve Operation Showdown. On Triangle Hill and Sniper Ridge, the 9th Corps and the enemy's position are within 200 yards of each other. If the Chinese forces storm down the hill, the 9th Corps will be forced to retreat 1,250 yards to find new defensive position across the valley. And if Hill 598 is captured, it will be critical for the 7th Division to hold the Missouri defense line. This can push the enemy's position back 1,500 to 2,000 meters. And the enemy can no longer use the hill as an observation post to monitor the defense zone of the 7th Division and the 2nd Korean Divisions. We're becoming passive on the battlefield. Washington and our men are losing faith in this war. Look, here's my plan. On the front wave, we'll deploy 15 divisions, which will include ones from the ROK and the Commonwealth. Now, on the second wave, we'll prep 3 more divisions. 美海军第90特种混合舰队与陆战一师建立了联系，进行了2期登陆演习。美海军独角兽号、西西里号航空母舰和伊阿华号主力舰已师抵朝鲜西海面。 I will send a regiment of the 7th Infantry Division to relieve garrison of Gyeongsan from a company of the ROK 2nd Division. Transfer the 9th Army Reserve Force, the 14th Division of Gapyeong in the south of Chibori and Yeonre in the area of Kaewang. 美军也在运输大量的后勤物资，具体意图还不清楚。
3rd Division of the 1st Army in the southwest of Chowang, under the command of the 9th Army. Also, each division needs to recruit 2,500 additional ROK soldiers. 主席啊，委托中央军委给我们发电，明确指出了，这就是美军的虚张声势。我们必须组织积极的防御，粉碎美军的任何挑衅。I would also need the Navy to assist the Army on transporting supplies. Furthermore, the 187 Airborne Regiment will now be under the control of the 7th Infantry Division. 命令第65军、15军警惕美陆战1师和第7师的调动情况，按照主席的战略指示，尽快报告我们的反击作战计划。Seems like I will be receiving a comprehensive battle plan soon. 我们拟趁此换防之前，以39军、12军、68军为重点，各选3至5个目标，进行战术上的连续反击。其他各军亦应各选1、2个目标加以配合。估计我各处反击，敌必争夺，甚至报复进行局部攻势，这就更有利于我杀伤敌人。反击战斗拟在本月10日至10月20日中进行，10月底进行换防。致司，邓。主席对邓华他们说：“零敲牛皮糖。”他倒学得挺快啊。给致司回电，同意此计划。补充2点：一，要充分发挥战士们的主观能动性，把仗打好；第二，坑道是关键，因地制宜，依托坑道，最大限度地消灭敌人，保护自己。是。这枪不错呀，看看哦，好枪啊，温彻斯特 M70，一枪能干死一头野猪的枪。这要是再配上春田兵工厂的瞄准镜，可就不得了了。识货，冷枪冷炮运动的时候，一个战士送给我的，这家伙一枪干死一个美国狙击手，可惜把瞄准镜给我打坏。哦，哎，你看看你部队要有多的，给我整一个过来。哎，没问题，一个瞄准镜嘛，但这枪可得借我玩几天。拿去玩，不许耍赖啊！王罗，有，收着收着收着。你这大老远的来找我，不是来跟我抢枪的吧？我想打391高地。为什么？王副司令，现在的情况是，敌人最近反复在武圣山方向试探，好像摆出一副就要在这打开突破口的样子，但是西方山方向安静的诡异啊。所以你判断他们是疑兵之计，实际目标是西峰山，对吧？王副司令，你看，不管是武圣山还是西方山，敌人最终的目标就是后边的平康，因为平康是能逼退我们200公里的关键节点。现在西方山附近唯一的高地就是391高地。我在想啊，与其咱们去猜美军要从哪个方向进攻，不如我们主动出击，逼他们出手。哎，我们就反复在391高地上争夺，去刺激他，让他向西方山方向进攻。在那里，我们44师有非常强大的攻势，可以持续的杀伤敌人。那这391高地周围是一片开阔地，你想怎么打？哎，它上面就是一个南军的加强营。我想呢，我派400个战士，先潜伏到那儿，距离阵地50米的地方，出其不意，肯定能拿下来。400人潜伏不好搞啊！我会派最好的战士来执行这次任务。你的计划我都支持，但是现在不行。那我要等多久啊？别急啊，你的任务是配合谈判，
那我就回去磨着刀等着。对，磨刀。那枪啊，下回你来的时候，把我的枪、瞄准镜还有子弹都拿过来，咱哥俩一起去打头野猪，给战士们改善改善生活。好啊，马副司令。哎，一头猪不够分，要打就打几头熊。请几位，请几位，胃口一直这么大。凭什么12军能去朝鲜，15军去不了？拦我的车，你怎么不去拦邓政委的车？我王敬山最不吃这一套，你不是不知道。哪支部队去朝鲜，是我王敬山说了算的吗？王副司令，当时战况紧急，我这有越级汇报的嫌疑，我承认错误。我们两个是老乡，黄安县一起出来的。我这个老乡厉害啊！彭老总亲自给你发电报，表扬你们15军，还指名道姓的提到秦基伟。你跟我说一句实话，我们15军去朝鲜，你愿不愿意？你们15军不是收到转成公安部队的命令了吗？人家李德生烧不烧铺草跟你有什么关系？打胜仗是军人唯一的原则。王副司令，我可没给您丢脸。你给我王敬山长脸了。王副司令，我知道我这事儿做的有点对不住您，但是今后要发生类似的情况，我还得这么干呢。西南局开会的时候，我不骗你，我就知道你秦基伟身上有大事。我王敬山也要感谢你。好，磨刀，蹬，磨刀。为何你方3次交代的战俘名单前后不统一？ We strictly adhere to the principle of voluntary repatriation. The reason these lists are inconsistent is that many of your troops refuse to repatriate back to your communist countries. 据我们掌握的材料，1952年5月7日，巨济岛第76号战俘营发生暴乱。随后，在5月10日发布的科尔森答复，明确地承认了发生在你方战俘营内联合国军士兵杀害战俘的流血事件。这难道就是你们所说的自愿？ This is because General Colson was trying to help General Dodd save face. Washington vigorously refused to recognize the report's impartiality. According to my knowledge, there was never mention of torture in the letters written by the POWs. 你方流出的所谓战俘的家书中有庆祝圣诞的字，可是我们中国人根本不过圣诞节，而且经过我们的调查，有4张卡片的字迹出自同一支笔。Since we don't even have a basic amount of trust, then there's nothing much left to talk about. I propose we indefinitely delay these negotiations and let our cannons and bombs do the negotiations. 既然我们没有基本的信任，那就没有必要再多说了。我决定无限期休会，让大炮和炸弹去辩论吧。李部长，美方一直在战俘这问题上纠缠。我想去趟狙击岛，看看那里到底发生了什么。美方恐怕是不会答应。那我就用别的方式去。我向您申请展开行动。李部长，虽然谈判还在继续，但是很难谈出什么结果来了。您就让我去吧。既然你已经坐不住了，那你就到前线去看一看。是。好吧。这次行动
可以就叫一线。我们想了解一下段显锋在15军的表现。我明白你们的意思了，你们是想对段显锋做一次内部审查。是的，这是我们的工作。我们过来是要了解情况，我配合你们。段显锋在你们这儿的表现怎么样？很好啊。详细一点。详细一点。他有很多事情可以说，我就举一个例子吧。在朴达峰打阻击的时候，他和常大有2个人带领2个排，阻击了每25时4个小时，为大部队争取了宝贵的时间。我相信每25师的实力，你们也是知道的。我知道了，你还有没有要补充的？我会让他尽快从坑道回来配合你们。军长，兵团部的人来调查段显锋，他有什么问题啊？兵团想调他去兵团部当参谋，先过来摸摸底。已经发调令了吗？调令倒是还没来。你什么态度呀？我已经和来的人谈过了，也表了态。但是，您的态度很重要。我的态度？是啊。那您看，段参谋，您这哼的是啥呀？啥材料这么多？心情不错啊，段参谋，都唱上了。啊！我跟你说，兵团部的人可到军部去摸你的底了。我知道了。所以我得尽快把手头的工作做完，接下来还不知道去哪儿呢。希望是去前线吧。你真想去前线啊？当然，不然我来15军干什么？你找军长聊聊吧。段参谋让我走了。段参谋，如果真有机会上前线的话，把我带上吧。你是军长的兵，又不是我的兵，我将来去哪儿还不知道呢。刚才您哼那歌挺好听的。军长，啊，车坏了，你上来，打着火试试。打不着。哎，这美国车呀，性能就是差，还是德国车好啊。哎，你不是美国通吗？你试试。行啊，你小子啊，这不愧是个美国。哎，熄火，熄火，多费油啊！这样，哎呀，
不愧是个美国通你啊！雕虫小技不值一提。以前有个美国教授跟我说过啊，他说我们每个人都要像了解自己一样了解每一辆车，像了解自己一样了解一辆车，这话呀，在美国行得通，在中国就是个屁。1941年，在美国工人里边，人均工资啊，1个月114美元，2个月的工资就能买一辆2手福特车呀。你想想，咱们中国的工人挣多少年工资能买上一辆车呀？收拾收拾。哎呀，美国人自大。哎，帽子。美国人老想让世界上所有的地方都觉得他是最对的，所以啊，段参谋，我得提醒你啊，这举例子啊要恰当。啊，你说车，很多人听不懂。你如果说像爱惜自己的茶缸、庄稼，像对庄稼、枪，哎，粮食，这大伙儿都听得懂。啊、是。说说你的事儿。我就是想留在15军，没别的其他事儿了。留在15军，兵团那边已经过来摸底，准备走调动流程了。调令可能很快就下来。我真的只想在前线待着，去兵团就更没机会上一线了。那你教教我怎么办？我能有什么办法？我就不这样愁眉苦脸来找您吗？我的想法很简单，就是留在15军火线上历练。我是明白啊，你自己为什么不把这种想法告诉兵团来的人？我现在可是在15军啊，他们管得着吗？再说了。军长还没发话，军长不讲纪律啊！水，要不你写一份请战书？早都写好了，就是一直没交。刘伯承院长在我来您这儿报道之前就跟我说过，一计抵万军，所以我就纠结，我是不是要待在您身边给您出谋划策更有意义？但其实您知道的，我更想上前线，所以就写了这个。首长好，你是老师，助教。分析得很细很具体，如果时间充足，我会写得更好。整个诺曼底登陆的战术，我会分析得更详细、更具体。你叫什么名字？段显峰。15军勤机委。今天我们先讲诺曼底登陆的步炮协同。最小的安全距离，指的是在步炮协同中，步兵和炮弹弹着点的最小距离。在美军中，通常以0.1%的失能概率作为计算单位。在诺曼底登陆的时候，盟军把安全距离从0.1%调整到10%的失能标准，那就大大的缩短了安全距离。比方说，海军炮在正常情况下的安全距离是750米，但当我们把它调整为10%的失能范围以后，安全距离缩短到了321米，这样让登陆部队缩短了将近1半的暴露时间，大幅度的降低了伤亡。这美国佬的胆子也是够小的啊！这一个安全距离都得需要600-700米吗？这种距离，步兵冲锋怎么冲啊？刚冲出去一半，就被机枪压制了。我听说淮海战役打黄维兵团的时候，我们给大炮上了刺刀，直接把大炮拉到一线，采用直瞄射击的方式，定点消除了敌火力点。当时两军的距离只有100多米，是这样吗，秦军长？大炮上刺刀，那是相当实用。但是把炮当枪使用，我认为那不是真正的步炮协同。同志们，这都是打了20多年仗的了吧？不到万不得已，谁愿意把大炮放到前线上上刺刀啊？这炮是要靠战士送上去的，哪个战士不是心头肉啊？我也渴望没有牺牲的胜利。咱们大部分的炮兵啊，都是初小毕业，
如果距离远的话，那弹道就截不准。为了能提高准确度，我们只能把炮兵往前推。我认为一定有办法，既让炮兵在安全的位置，又让我们的炮弹落得准。炮兵观察员是炮的眼睛，如果我们让炮兵观察员和炮兵合作，用肉眼给炮兵修正落点，这样便能测出极限的安全距离。可照你这么说的话，炮兵观察员可是很危险的。是的，但是因人而异。段显峰，你打过仗吗？没有。秦军长，你已经接到赴朝作战的通知了。我想加入你们15军赴朝作战。你在军政大学，我是军事第1名毕业。我参军是为了上战场，不是为了留在学校。在学校当老师，也是为祖国做贡献。祖国新生，我愿以命守护。这事儿这样办，你先到警卫连报道，就这样，就这样。刚才聊了半天车的事儿，你放心，我是老司机。你回头跟参谋再说一遍。好啊，秦军长，3兵团、兵团部晚都下见报道。啊，段显峰的事是。兵团的调令已经来了，调令已经发出了。这小子现在我已经给他派到警卫连去了，将来呢，我准备让他到1线战斗。当然，你们要是觉得不妥，我再把他叫回来。但是我要说一句啊，有什么历练比战场上更严格，让战士更成熟呢？